武則天為什麼不把皇位傳給自己的女兒太平公主？如果當初立太平公主為繼承人，也許武周政權就可以順利延續下去了，不至於短短15年就壽終正寢。真是這樣嗎？眾所周知继承人問題晚年一直困擾着這位女皇帝。武則天曾經在女兒太平公主、侄子武三思、武承嗣、兒子李顯、李旦之間左右搖擺，但太平公主第一個就被排除在外了。為什麼武則天不選擇太平公主呢？是武則天不喜歡這個女兒嗎？還是太平公主不適合從政呢？大家好，我是曾子航，本期曾子航人物志將繼續為你還原歷史上真實的太平公主，爭議人物重新解讀，不吹不黑，只講人性。歡迎點讚訂閱，開啟小鈴鐺，不錯過每一個精彩的歷史人物的重新解讀和解密真相。武则天虽然兒子生了不少，但不知道为什么她对几個親生兒子都非常的狠不是殺就是廢，要不就趕得遠遠的。老曾猜想，武則天有可能有厭子傾向，唯一喜歡和依賴的反倒是她這個女兒，母女倆感情也非常好，也確實都好到共用一個男寵了。司馬光在《資治通鑑》裡面這樣評價太平公主：沉敏多權謀，按現在話來說，就是一個沉着機敏、多謀善斷的女政治家。甚至連她的長相，史書裡都這樣記載：豐碩、方額、廣儀，完全就是一個迷你版的武則天。武則天如果傳位給太平公主，最大的好處就是避免政權重歸李唐。畢竟她的兩個兒子唐中宗李顯和唐睿宗李旦都姓李，女兒雖然一開始也姓李，後來武則天登基後就改姓武了。武則天傳位給女兒，就可以保持武周政權的合法性，而且太平公主在武則天的悉心栽培下，早就参政议政了，也具備一定的政治手腕後來武則天去世後，唐睿宗李旦在位期間，太平公主一度是大權獨攬，連哥哥李旦什麼事兒都要請教她。武則天幾個兒子都是窩囊廢，生的女兒倒繼承了母親強悍的基因，有點陰盛陽衰。那為什麼武則天不把皇位傳給女兒呢？老曾覺得有兩大關鍵因素首先，作為中國歷史上前無古人的女皇帝，武則天也許意識到傳位給女兒太過驚世駭俗，違背傳統。她的登基呢，已經戳了世人的肺管子，如果再執意立太平公主為接班人，有可能激起群臣的反對。在封建王朝，政治資源就是最大的資源，這種資源一直牢牢把控在男性官僚的手中。即便出現武後登基這種反常的景象，即使他提拔太平公主和上官婉兒這些女性參政議政，朝堂上還是以男性官僚居多。即使他能正常把皇位傳給太平公主，那也不會讓唐朝進入女權社會，極有可能會出現社會動盪和宮廷政變，武周政權會立刻土崩瓦解這是武則天所不願看到的局面。其次，太平公主登基隨母姓是個大概率事件，但還是解決不了一個技術性難題，那就是太平公主100年後再傳位給誰？給自己的兒子還有改朝換代的風險，畢竟兒子隨父姓，繼續傳位給自己的女兒，那她能不能守住皇位也是一個問題。唐朝的女性雖然地位很高，但還是沒有能力碾壓男性官僚。武則天傳位給太平公主，她的後代有守不住江山的風險我們都知道，在權力面前，任何親情都不堪一擊。武則天也是一樣，她再疼女兒，當太平公主開始參政議政後，勢力逐漸龐大，某種程度上就對母親形成了威脅。武則天晚年身邊被兩個男寵張易之和張蒼宗兄弟包圍，二人經常在女皇帝面前說三道四，鐵不離間。太平公主明顯感覺她和母親的距離在拉大。想當初，武則天為了當上女皇帝，連兩個親生兒子都敢廢黜和軟禁。如今老母親年事已高，難免不會疑神疑鬼，說不定哪天聽了什麼閒言碎語，對自己這個女兒也會痛下殺手。與其坐以待斃，不如反戈一擊神龍元年正月，也就是公元705年，趁着武则天病危，太平公主聯絡宰相張柬之等一幫李唐的舊臣，發動政變，一舉誅滅張氏兄弟，同時擁立自己的親哥哥太子李顯復位。不久，82歲的武則天與世長辭。這是太平公主發動的第一場政變。在這場政變中，她穿針引線，裡應外合，靈活的政治手腕和沉着的應對策略，
讓她在政治舞台上是大放異彩。然而血雨腥風的皇宮是不會有風平浪靜的那一天，處在權力中心的每個人都像是打了雞血一樣，注定無法停下那匆匆的腳步。唐中宗李顯僅僅復位5年，就被他的妻子韋皇后和女兒安樂公主合謀毒死。毒死的理由竟然是那個專橫跋扈的韋後想效仿她的婆婆武則天，成為第2個女皇帝。而她的寶貝女兒安樂公主更奇葩，還想當皇太女，接母親的班。在這對母女看來，坐在皇帝寶座上的李顯就成了他倆前進道路上的絆腳石，必須幹掉啊！太平公主深知，如果韋後登上皇位，李家和武家都將被徹底清洗，而她既是李家的女兒，又是武家的兒媳，等待她的只有死路一條。太平公主再次被逼到了牆角，她決定聯合侄子李隆基發動第2次政變。她之所以選擇李隆基，是因為他是自己的另外一個哥哥項王李旦的兒子。如果政变成功，李旦登上皇位，李隆基将成為太子。那作為功臣和姑姑雙重角色的太平公主，自然就可以掌握更大的实权。唐隆元年，也就是公元710年的6月20日夜晚，在太平公主的精心謀劃之下，李隆基派親信以迅雷不及掩耳之勢斬殺了禁衛軍首領，並順利奪得禁衛軍的指揮權，然後趁機殺入皇宮，將韋後和女兒安樂公主及其黨羽是一網打盡。之後，李隆基的父親項王李旦登基為帝，就是唐睿宗。李隆基被立為皇太子。經過2次成功的宮廷政變，太平公主一躍成為大唐帝國的頭號實權人物。此後，太平公主的封邑增加到万戶之多，3個兒子都被封為王，可謂是权傾一时。唐睿宗李旦本人個性懦弱、優柔寡斷，卻非常欣賞和倚重這個親妹妹，經常同她商量朝廷的大政方針。每當宰相有事向他稟報的時候，李旦都要詢問這件事同太平公主商量了沒有啊？接下來還要問和三郎商量過嗎？三郎指的就是排行老3的皇太子李隆基。凡是太平公主想幹的事，李旦沒有不同意的，甚至文武百官的升遷和任免，全在他的一句話。當時朝中7位宰相，有5位都是太平公主的心腹。如今這位公主一舉手一投足，簡直就像她母親武則天的翻版。有時候欲望就像血盆大口，一旦張開便面露猙獰。野心勃勃的太平公主似乎並不滿足於此，她想更上一層樓，再創母親昔日的輝煌，成為歷史上第2個女皇帝。那麼太平公主這次還能成功嗎？豪情萬丈的太平忘了，當初她的母親之所以能夠君臨天下，全在於她的父親唐高宗李治去世以後，她的2個哥哥李顯和李旦實在難成大器，整個李氏皇族也死的死，逃的逃，完全不堪一擊。可如今站在他面前，這個李三郎卻躊躇滿志，英姿勃發，自己要想一圓女皇夢，哥哥李旦不足為力，倒是這個風華正茂的大侄子會成為攔路虎，必須除之而後快。於是他開始散布流言，聲稱李隆基並非皇帝的嫡長子，不應該被立為太子。不光如此，他還在李隆基身邊安插了很多耳目，監視對方的一舉一動。權力鬥爭親姑侄也沒有情面可講，對雙方有利的時候，他們能手拉手把韋後母女一舉殲滅，等雙方有利益之爭了，一樣可以鬥得個你死我活。先天元年，也就是公元712年，太平公主假借天象变異，妄图离間李旦父子關係，想借機廢掉李隆基的太子之位。別看李旦平時總讓着這個妹妹，可在關鍵時刻，老哥心中首先惦記的還是兒子。他不但沒中太平公主的圈套，乾脆當上了甩手大掌櫃，直接把皇位傳給了李隆基。這就是後來親手締造了開元盛世的唐玄宗。不甘心失敗的太平公主準備發動第3次政变，強悍的個性以及從未嘗過失敗的經歷，讓她決定鋌而走險，因為前2次她都脫穎而出，大獲全勝。然而這次命運之神還會站在她旁邊嗎？可太平公主不中天底下沒有一個人可以在血雨腥風的政治鬥爭中永遠立於不敗之地。這次還沒等她動手，
早已做好準備的李隆基反倒是先發制人，他先解決掉了一批依附於太平公主大臣，然後將已是太上皇的李旦軟禁，很快就控制住了局面。太平公主被這場猝不及防的政變搞得驚慌失措，一下子她就成了孤家寡人，怎麼辦呢？只好先逃到深山裡避避風頭，直到3天以後，她才憔悴不堪地返回府邸。本來她還想懇求哥哥李旦出面說情，饒自己一命，但武則天的前車之鑑就在眼前，機敏果斷的李隆基怎麼肯放過這隻權力猛獸？於是這位剛剛登基1年的大侄子果斷地賜給了自己的親姑姑3尺白绫。誰曾想到，曾經叱咤風雲的女強人不到50歲，就以如此慘烈的結局退出了歷史舞台。末了，公主也只能是公主，成不了第2個女皇帝啊。同樣是曾經在政壇上權傾一時的女中豪傑，太平公主跟她的母親相差的到底是個人的素質，還是歷史的機遇？為什麼武則天是歷史上璀璨的恆星，而太平公主只是一顆劃過夜空的流星呢？首先我們明白一點啊，太平公主雖然從長相和性格都酷似武則天，但她畢竟不是武则天。從薛少死亡那一刻開始，一直到她走完人生的盡頭，她的字典裡每一頁都清晰地寫了2個字：權勢。這既是她的春藥，也是她一生無可療癒的疼痛和哀傷。換句話說，她只是師承了母親善於玩弄權術那一套，而母親出色的治國才能她沒有學到。她沒有武則天那2把刷子，跟老母親相比，她還是太嫩了。其次，太平公主为人急功近利，目光短淺，而且在经濟上横征暴敛，生活上骄奢淫逸，便縱容手下夺民財產，與民爭利，不得人心。相反，武則天儘管在政治鬥爭中殺伐果決，六親不認，但她懂得體恤民情，知道休養生息。武則天執政期間，經濟繁榮，國力強盛。第三，太平公主擴充自己的勢力，主要靠的是金錢收買，以利相交，自然見利而忘義，這導致她手下多數阿諛奉承之徒，趨炎附勢之輩。這些人不是以如何將國家治理好為宗旨，而是熱衷於追名逐利。就品德和能力而言，他們既不如武则天所信任的一代名相狄仁傑和張柬之，也不如後來團結在李隆基身邊的治世能臣姚崇和宋璟。這也是太平跟李隆基在最後的角逐中敗下來的主要因素，人才儲備不足啊。熟悉中國歷史的網友都知道，正是在姚崇、宋璟的輔佐下，唐玄宗李隆基開創了一代盛世，把大唐王朝帶入了前所未有的鼎盛時期。當然還有一點也很關鍵，時勢易也，也就是我們通常所說的此一時彼一時。眾所周知啊，武则天開創了中國女性登基稱帝的先例，從而也激發了包括偽皇後、太平公主等一幫不甘心做男人附庸的成功女性的政治熱情。但這件事兒啊，也是一把双刃劍。母親給她做出了榜樣，也讓李唐皇族提高了警惕，朝養上下對女人從政有一種本能的抵抗。武則天當年憑借自己的特殊地位和果敢行為，已經把天下攪了個天翻地覆，只此一回是下不為例啊。李唐皇族和他的追隨者都不是傻子，怎麼還會在短短時間之內讓歷史重演呢？這也注定了太平公主走不了母親的老路。或許她有地利和人和，但天時變了，便不會成功。在那種複雜的社會背景下，任何女人干政的企圖都注定要失敗。韋後安樂公主如此，太平公主也不例外。正如一位哲人所言，歷史往往會發生驚人的重複，但如果第一次是以喜劇的面目出現，第二次則以悲劇的結局告終。或許武則天只有一個，是獨一無二，也是無法複製的。太平公主再像她母親，也成不了第2個武則天。這或許也是太平公主一生的悲劇所在吧。一個女人太過成功，她的女兒恐怕永遠也超越不了，只能終身的活在她的陰影之下。這也是後來太平公主在跟侄子唐玄宗李隆基政治角逐中敗下陣來的主要因素。她跟母親武則天比，畢竟不是一個重量級的，否則開創開元盛世的就不是李隆基，而是她太平公主了。好了，爭議人物重新解讀，不吹不黑，只講人性。歡迎點讚訂閱，開啟小鈴鐺，不錯過每一個精彩的歷史人物的重新解讀和解密真相。咱們下期再會。